婚礼结束后，我在整理红包，意外发现了一封匿名信。鸽子你好，我是一个一直默默关注你的人。因为身体残缺，我时常感觉和这个世界格格不入。要不是你这个晦气玩意儿，我早就跟你王叔在一起了。给我滚！我憎恨这世界每个人。那，直到你的出现。Whip up my ass.